咱宝马车上这个异响终于被我解决了啊！来，你们看一下，就是安在卡扣跟 B 柱碰撞摩擦导致那个滑轮跟异响问题。平时车一开起来啊，这个异响很烦人，关键是主驾驶够不到，时间久了不仅有异响，还有滑痕产生。想解决也很简单，就是你需要这样一个安带保护套，材质是翻毛皮的，所以质感不错。然后背面这里面是有无痕胶，这里面啊也有无痕胶。安的时候只需要把这个卡扣往里面一插，这儿插进来。然后两侧往里边包进去，往这么一包，就包进来了。然后这边往里边一包，包好之后就这样的，然后把背面这里面这个胶给它一撕，往上粘好。因为材质是翻毛皮的，所以再跟 B 柱碰撞摩擦就没有异响了。有3个颜色可以选择：黑色、万卡棕、火山红，宝马全系都可以使用，柔软亲肤，效果好，也不贵。如果你也有异响的话，可以自己安排一个。